Hello， 大家好，我是陈立啊，欢迎来到全新一期自驾测试。我们今天评测的主角是极越灵翼。有一些人可能不了解极越，其实极越呢是吉利跟百度合作的品牌，吉利呢负责提供 SEA 浩瀚架构，百度呢则负责用 AI 给这个架构赋能。其实啊，这台车你把它的底盘升起来，和极客001不能说很像吧，简直就是一模一样。所以这台车有的吉利背书啊，你不用担心它的机械素质、还有用料、还有质感等方方面面。而且本身这台车的最大卖点呢，就是智能辅助驾驶。更重要的是，这台车的智能辅助驾驶呢，在国内也算上独一无二。因为极越的智能辅助驾驶系统是基于百度 Apollo 高阶自动驾驶能力还有安全体系而来的，跟行业里面大多数采用摄像头还有激光雷达去组合实现智能辅助驾驶的企业来说，极越选择了 BEV 加 Transformer 纯视觉的路线。没错，这条路线跟特斯拉是一样的。而且别忘了，在大家都是因为成本等问题去高精地图的情况下呢，百度呢本身是个地图商，有着百度 LD 地图的加持，自己去用自己的东西呢，我觉得这个成本呢是可以忽略不计的。那么极越01这台车呢，全系都搭载两颗英伟达 Orink 芯片，同时呢它拥有11个高清摄像头，其中呢7个是800万像素的，还有5个毫米波雷达、12个超声波雷达等，总共28个自驾传感器。那么我们看一下，在特斯拉的 FSD 进入中国之前，极越的纯视觉城市 NOA 表现是怎么样的呢？极越的城市 NOA 呢叫做 PPA， 即点到点的领航辅助。 OTA 到了 V1.4.0 以后呢，广州环城高速内的区域主要道路都已经支持了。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的表现。在开始测试之前呢，我们需要说明啊，极越纯视觉路线是通过 OCC 感知模型可以识别到路面上的各种物件，像护栏啊、水马啊，还有像隔离带这种通用的障碍物边界，以后不断的升级进化之后呢，还能感知到更多的物件。如果你对 C 某说打开 OCC 呢，触发彩蛋的情况下，还能清晰的在 SR 界面上看到当前的感知状态。像这些小方格组成的模型呢，就是极越01已经识别到的障碍。你从屏幕上看到障碍边界的情况下，在开启 PPA 时候呢，也能更加的安心。在 PPA 覆盖的道路范围以内啊，按动方向盘最左边的按键即可开启极越01的 PPA。可以看到，在高精地图的加持下，极越01对于道路模型的建立还有表达都是前所未有的精致细腻，给到驾驶员更强的掌控感。红灯，停车等待。在绝大部分车企都在去高精地图的情况下，我们好久没有见过如此大而全的 SR 界面了。将按路线向右变道，是你变了，不是自己靠，他按路线变道。遇到慢车的情况下呢，极越01主动选择变道，虽然有障碍，后方也有大量的车流，但极越01还是成功快捷的完成了变道。嗨，西蒙，你说，打开 OCC。好的。通过 C 某打开 OCC 彩蛋，你会发现极越01在 SR 界面上会以小方块组合的形式来显示出障碍感知，这种情况下你也能清晰地感知到车辆的感知范围，给到你更强的安定感。通过广州招牌的狭窄路段，临停的车辆加上横行的电动车，不过极越01还是呈现出比较自信的状态，速度稳定的低速穿行，没有出现突然的急刹、卡顿等动作，顺畅度很好。起步过程中遇到拦车加塞，极越01的方向盘向左偏移，提前避让，然后迅速的追上了前车。无限左转路口啊，极越01由于有高精地图的识别下，走的是右边辅路，不进左边隧道，所以走的也是一个大弯道，以至于遇向对向左转车辆呢，进行了等待避让。拐的太大了，拐大了。理论上这种情况下优化了之后呢，会跟旁边的车辆一起走小弯，效率会更好。飞速的往前超车，识别到前方硬障碍之后呢，往右变道，整体流畅度是很不错的。标准的狭窄颠坡，车流量、交通复杂的路况，再次看出 OCC 对于提升驾驶员的安定感的重要性。因为 SR 界面上清晰标明了车辆感知到的每一个目标，驾驶员看着屏幕即可尽在掌控。前行过程中识别到违规压双黄线掉头的车辆，车辆已经识别到已经过线了。不过在前行的过程中，掉头车辆往后退了一步，极越01却还是保持前行，这时候驾驶员的安定感不够，选择主动接管。这个识别到了，但是刹得太晚了。对，通过不对等路口可以看到，高精地图的加持下，还没有进入路口 SR 界面上就已经标定好了通过鲜艳路线。
通过时对于左边交通岛的距离把控也很极限，湿滑度很高。通过左转大路口，整体的协调性是不错的，只是半幅一型方向盘在这种工况下变化幅度大，驾驶员跟随方向盘的时候呢，有点手忙脚乱。即将向右绕行。对，绕嘛，我就想看一看它绕行。识别到出租车提示绕行，但是长时间无操作，后方也有拥堵来车。绕行倒是绕了。为了提高通行效率，驾驶员选择主动接管。你差一点过去。您推出到自适应巡航，需要你控制方向。高精地图加视觉组合，既拥有准确精细的建模，也有视觉补充感知，这是很多去高精地图自驾都无法提供的安定感。驾驶员只是看着仪表的 SR 界面呢，内心就稳稳的安全感。总的来说啊，只是刚覆盖广州的极越 PPA， 可用程度上呢是没有问题的，变道转弯都非常自然，而且呢 OCC 持续迭代升级，识别的范围种类还有准确率都会做得更好。我觉得如果在绕行还有变道频率上再激进一些，体验会更上一层楼。而且别忘了，在目前阶段有高精地图的加持呢，无疑是多了一副拐棍的，只要组合优化好，现阶段它的体验还是会比无图做得更棒。让我们期待极越 PPA 更大的覆盖范围吧。